知道我国知名度最高的国粹是什么吗？我看肯定很多人会说中国功夫以及京剧，过去还有人觉得是中国麻将，其实这些都不是最出名的，甚至麻将都排在倒数。为此我查阅了大量资料，盘点出15个享誉中外的国粹，现在就为大家一一奉上。第十五，麻将。麻将本名抹将，抹的是水浒传的108个好汉。相传元末明初有个叫万炳条的人非常推崇水浒传，欲将梁山好汉的故事讲给达官贵人们听，于是发明了一个游戏，将水浒英雄们融入其中。麻将以108张为基数，分别隐喻108条好汉，而之所以分为万、炳、条三大类，则是取其本人姓名万炳条的谐音。又因为108将是从四面八方汇聚梁山，所以加上东南西北中五个方位各添四张牌，即20张，并且这些好汉有富贵贫穷各阶层，所以再加上发白隐喻富有及穷白，加上八张牌，整副牌共计136张，后来又加上各种花牌，整副牌共计144张。所以麻将有着1000多年的历史，原属皇家和王公贵族的游戏，后来逐步流传到民间，从清朝中叶基本定型，在历史上是一种最能吸引人的博弈游戏之一，直到现在也是。第十四，围棋。围棋是我国古人喜爱的娱乐竞技活动，同时也是人类历史上最悠久的一种棋戏，它将科学、艺术和竞技三者融为一体，有着机动灵活的战略思想特点，因而几千年来长盛不衰，并逐渐地发展成了一种国际性的文化竞技活动。传说围棋是中国五帝之一的尧帝发明的，至今已有4000多年的历史。围棋最早被称为弈或棋，后来有人根据下棋时黑白双方总是互相攻击、互相包围的特点，称下棋是围棋，这样围棋作为一个专用名词就固定了下来。并且围棋还属于中国古代四大艺术的四艺之一，琴棋书画之棋指的就是围棋。围棋规则非常简单，但棋局又十分复杂，千变万化，因此中国的围棋奥妙无穷，里面蕴藏着中华民族先人的智慧。第十三，中国象棋。象棋与围棋大致相同，同属两人的对抗性游戏，在中国有着悠久的历史。由于象棋用具简单，趣味性强，因此成为了当时流行极为广泛的棋艺活动，主要流行于华人及汉字文化圈的国家。而象棋的起源是这样的，相传象是舜的弟弟，他喜欢打打杀杀，他发明了一种用来模拟战争的游戏，叫做象棋。后来到了秦朝末年，西汉开国，韩信把象棋进行一番大改，有了楚河汉界，然后经过后世的不断修正，直到宋朝象棋的样子才基本完善，流传至今。象棋已经是中国正式开展的78个体育运动项目之一，是首届智力运动会的正式比赛项目之一。同时2008年6月7日，象棋经国务院批准列入国家第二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是我国当之无愧的国粹。第十二，古琴。古琴也称瑶琴、玉琴、七弦琴，为中国最古老的弹拨乐器之一。古琴是在孔子时代就已经盛行的乐器，有文字可考的历史有4000余年。据史记载，琴的出现不晚于舜尧时期，琴的制作者有伏羲作琴、神农作琴等传说。可以看出古琴在中国有着悠久的历史。古琴其清和淡雅的音乐品格，寄予了文人灵风傲骨、超凡脱俗的处世心态，并在琴棋书画中居于首位，吹箫抚琴、吟诗作画、登高远游、对酒当歌，成为文人士大夫生活的生动写照。春秋时孔子酷爱弹琴，伯牙和子期高山流水觅知音的故事成为千古佳话，而古琴就是当时最高雅的乐器。第十一，汉服。汉服简单的来说就是中国汉族的传统民族服饰，是从皇帝继位到公元17世纪中叶，在汉族的主要生活区，以华夏汉文化为背景和主导思想，以华夏礼仪文化为中心，通过自然演化而形成的具有独特汉民族风貌性格，明显区别于其他民族的传统服装，是中国衣冠上国、礼仪之邦、锦绣中华、赛里斯国的体现，承载了汉族的染、织、绣等杰出工艺和美学，传承了30多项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第十，道德经。众所周知，老子是中国春秋末期伟大的哲学家、思想家，道家学派的创始人，他的历史地位无可撼动。老子的道德经是中国历史上首部完整的哲学著作，也是道家哲学思想的重要来源。老子的哲学思想和他创立的道家学派不仅对我国古代思想文化的发展做出了重要贡献，而且对我国2000多年来思想文化的发展产生了深远的影响。老子哲学在中国思想史上有着重要的地位，他的思想影响了后来整个中国哲学史的发展，并且道德经、易经和论语都被认为是对中国人影响最深远的三部思想巨著。第九，茶道。茶道就是品赏茶的美感之道，也被称为一种烹茶饮茶的生活艺术，一种以茶为媒的生活礼仪，一种以茶修身的生活方式。它通过沏茶、赏茶、闻茶、饮茶，增进友谊，学习礼法，领略传统美德，是很有益的一种和美仪式。喝茶能静心静神，有助于陶冶情操，驱除杂念。在唐宋年间，人们对饮茶的环境、礼节、操作方式等饮茶仪程都已很讲究，甚至有了一些约定俗成的规矩和仪式。并且在那个年代，王公贵族朝臣们没有不喝茶的
人。想想看，这是一个怎样的流行度。第八，中医。中医诞生于原始社会，春秋战国时期，中医理论已基本形成，之后历代均有总结发展，甚至对其他国家也影响深远，如日本医学、韩国医学等，他们都是以中医为基础发展起来的。中医学以阴阳五行作为理论基础，将人体看成是气、形、神的统一体，通过望、闻、问、切四诊合参的方法，探求病因、病性、病位，分析病机及人体内五脏六腑、经络关节、气血津液的变化，判断邪正消长，进而得出病名，归纳出症型，再通过中药、针灸、推拿、按摩等多种治疗手段，使人体达到阴阳调和而康复，这就是中医理论。第七，瓷器。中国是瓷器的故乡，号称瓷之国。瓷器是古代劳动人民的一个重要创造，也是中华民族对世界文明的伟大贡献，并且英文瓷器与中国同为一词，从这就能看出瓷器在中国的地位了。大约在公元前16世纪的商代中期，中国就出现了早期的瓷器，一般都是由瓷石、高岭土、石英石等烧制而成，外表是由玻璃釉制或彩绘的物器。瓷器的形成要通过在窑内经过高温烧制，瓷器表面的釉色会因为温度的不同，从而发生各种化学变化，唯美至极，是中华文明展示的瑰宝。第六，刺绣。刺绣是用针和线把人设计团添加在织物上的一种艺术，刺绣也是中国民间传统手艺之一，在中国至少有两三千年历史。刺绣一般依存于绘画形式，必须先有画稿，在经过以针线分析画稿内容的过程中刺制于织品上，但有些大神可以不需要画稿，他可以直接即兴表演，想刺什么就刺什么。刺绣的艺术性就在于线条、色彩及光影的表现，而这一切都要求刺绣艺人必须对针线材料的物性以及画稿对象的眉材特质、造型、色彩有十足的训练、观察与掌握后，才能进行刺绣这个操作。可以说每一幅绣画作品都是刺绣艺人的学养功力的精彩演出，因此一份好的刺绣作品不是一朝一夕就能解决的。第五，剪纸。中国剪纸是一种用剪刀或刻刀在纸上剪刻花纹，由于装点生活或配合其他民俗活动的民间艺术。在中国，剪纸具有广泛的群众基础，交融于各族人民的社会生活，是各种民俗活动的重要组成部分，其传承更续的视觉形象和造型格式蕴含了丰富的文化历史信息，表达了广大民众的社会认知、道德观念、生活理想和审美情趣，具有认知、教化、娱乐等多重社会价值。第四，国画。中国画是世界东方画艺术的主要画种，已有数千年的悠久历史，它尽管流派众多，风格各异，从美术史的角度来讲，民国前的都统称为国画。汉族传统绘画形式是用毛笔蘸水墨彩作画于绢或纸上，题材可分人物、山水、花鸟等，技法可分工笔和写意。中国画在内容和艺术创作上体现了古人对自然、社会及与之相关联的政治、哲学、宗教、道德、文艺等方面的知识，是中国一大瑰宝。第三，中国功夫。中国功夫是以击技为主要内容，以格斗和搏斗为运动形式，注重内外兼修的中国传统体育项目，是中国人民长期累积起来的一宗宝贵文化遗产。中国功夫讲究刚柔并济，内外兼修，既有刚健雄伟的外形，更有典雅深邃的内涵。春秋战国时期，各诸侯国都很重视格斗技术，在战场中的运用，齐桓公举行春秋两季的角试来选拔天下英雄，秦汉时期盛行角力、击剑，有偃月星舞的习俗，鸿门宴中有项庄舞剑，其形式更接近于今天武术的套路。据传华佗首创五禽戏正是中国武术的滥觞。第二，京剧。京剧被誉为国粹早已是家喻户晓的事了，同时也是中国影响最大的戏曲剧种，分布地以北京为中心，京剧流播全国各地，影响甚广，有国剧之称。以梅兰芳命名的京剧表演体系被视为东方戏剧表演体系的代表，为世界三大表演体系之一。京剧是中华民族传统文化的重要表现形式，其中的多种艺术元素被用作中国传统文化的象征符号，并在2010年11月16日，京剧被列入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排在第二，也实至名归。第一，书法。中国是唯一将古老文字作为艺术的，这门艺术国粹叫书法。中国书法一直散发着艺术的魅力，它是一种很独特的视觉艺术。汉字是中国书法的重要因素，因为汉字是中国文化的基本要素之一，以汉字为依托是中国书法区别于其他书法的重要标志。中国五千年璀璨的文明及无与伦比的丰富文字记载都已为世人所认可，在这一博大精深的历史长河中，书法以其独特的艺术形式再现了这一历史性的善变过程。从甲骨文、金文到楷书、行书，中国的书法艺术逐渐成熟并开始推向全国。书法展现的不仅是汉字的书写，更能从中反映一个人的思想、